锦丽吊扇灯是本公司的高端产品，风扇灯创导者，累计出售30余万台，高销量好产品不是靠吹出来的。5大理由告诉你，我们真的不一样。理由1：超强承重能力，200公斤毫无压力，打台风地震都绝对掉不下来哦。理由2：进口 ABS 材料叶片，100年不变形，风力持久，安全无忧。理由3：整灯质保3年，电机质保10年，30万台消费大军实力见证下，您除了放心还是放心。理由4：光源升级，超亮 LED 灯珠180度透镜，亮度提升20%以上，绝对让亲的空间美美亮亮的。理由5：风力升级，每分钟200多的转速，高于行业15%以上，清凉静音都可兼得。锦丽吊扇灯的出现，会让亲别无选择。明智的客官绝对懂得哦，嘻嘻，更多惊喜及礼品就等着亲来调戏客服吧。